多无谓落花偏爱东流的水一场哭号。陛下。 待会儿我会让中书省拟诏，封你为大圣正君。不必了。什么不必？陛下，昨夜我便说过，以身报恩，只是为了报答陛下的救命之恩。蒙陛下亲言许以正君之位，白泽感激涕零。不过，我早已厌倦宫中的尔虞我诈，陛下还是另寻良配的好。你的意思是，昨天的一切对你来说，只是拿身体报答我？白泽，你是不是跟我说笑？白泽只是为了报恩，别无他念。我拿真心对你，一心把你当爱人看待，你当我什么？贪图你身体的嫖客？我现在给你两个选择。一是留在大圣做我的正君，我们好好相爱。你说的话我就当你没说过。但是如果你要自甘堕落，就给我滚出皇宫！你想清楚了，这次如果你离开皇宫，那便是与我恩断义绝。下次你再来找我，我便当你是来卖。要什么东西，就用身体来换。陛下保重，山长水远，今生不见。
是否诀别，化作冰雪冻结银雀，金色的线。邻国太子，你可愿入朕后宫？你好好考虑。今夜白泽，是你的。陛下保重，山长水远，今生不见。圣国皇帝对殿下真是一片真心呀。生在帝王家，真心可贵，更可畏。太子殿下，太子殿下，臣终于见到您了。陛下，刺杀邻国太子的刺客是邻国三皇子的人，白石也是死在他手里。看来三皇子的太子之位做得还不够稳。杀了吧，人头给三皇子送回去。是。陛下，质子白泽夜叩宫门，跪求面圣。白泽？是。他绝对不会轻易回来找我的，快让他进来。是。陛下，我愿意做你的正君。你把我当什么？招之即来，挥之即去的玩物吗？若你不想让我做正君，策军选士，哪怕南宠灭首都可以。住手！你疯了吗？你知不知道自己在做什么？我只是依照您的吩咐，想用自己跟您换一样东西。你想要什么？兵权。你要兵权？国安发生了何事？啊！三皇子急于上位，我圣上和皇后的毒药里放了剧毒，如今已经篡位称帝了。殿下，你一定要重掌权柄，为先皇先后报仇。邻国大好河山，绝不可落入误导暴君之手。三皇子多次暗杀我魏国，竟然丧心病狂地毒害我的父皇母后，此仇不报，我誓不为人。求陛下借我兵权，让我回去替父母报仇。兵权乃是大事，我不能擅自做主。只要你肯帮我，无论你要我做什么，我都可以答应你。你的身体不值得我出兵邻国。我的身体不值得，那我的真心呢？陛下，如今我的父皇母后都已经不在了，
我已经一无所有了。我唯一拥有的，只剩一颗爱你的真心。你还要吗？其实以身报恩，不过是我情难自禁的借口。要你拿身体做交换，也是我一时的气话。白泽身为邻国质子，那破路军历经雍王之乱，尚有8万邻国战俘。陛下将虎符赐予白泽，此乃纵虎归山，请陛下收回成命啊！白泽此次出征邻国，是为血亲复仇，情有可原。他向朕征讨破路军，一是那些战俘熟悉邻军战术，二是不忍牺牲大圣兵力，众卿不可妄加揣度。陛下，白泽非我族类，其心必异，陛下三思。雍王之乱已经证明，白泽对朕绝无二心。眼下邻国大乱，消息纷纭，就算陛下有心相助白泽，何不等邻国平息内乱，再做定夺？兵贵神速，怎能等三皇子坐稳皇位再发兵？总之，朕意已决，众卿不必再劝。陛下若一意孤行，臣唯独一死。我大人，大人，这万万不可！大人，够了！邻国质子白泽求见。白泽拜见陛下。你这奴颜媚主，居心叵测的妖人，竟敢上殿玷污朝堂！邻国三皇子谋朝篡位，弑我母后，此仇不共戴天。若陛下将虎符交于我，待到大仇得报之日，白泽定以江山为聘，与陛下永结同心，白首不离。若白泽违背誓言，白泽必不得善终。你不必发此重誓。自上次天牢之事之后，我就决定一辈子相信你。陛下，不必多言。白泽，朕赐予你破虏军虎符，望你早日凯旋，与朕大婚。行军打仗，刀剑无眼，你务必注意安全。好。记得随时给我写信，让我知道你的进度。好。陛下，你就没有什么要跟我说的吗？
这一次，你是真心实意的想要娶我，对吗？别好下意，等我回来。看朱成碧，思纷纷。憔悴之礼，为义君。陛下，三更已过，该准备就寝了。你说，现在白泽在干嘛？他会不会也在想朕？边关近日捷报连连，郑军此刻一定已经攻破都城，准备还朝与陛下大婚了。陛下，陛下大喜啊！喜从何来？陛下请过目。陛下，我军得知子征邻国是为先皇先后复仇，众将士士气大振，所向披靡，不出3日便攻破都城。我也亲自手刃3皇子。我军回朝途中，接连吞并周边数国，开拓圣灵疆土，等我军圣国，即刻与你大婚。好啊，白泽，你攻破邻国都城，手刃3皇子，而且他还收复了周边数国，开拓我大圣疆土。他也要班师回朝，与我大婚了。恭喜陛下！郑军信里写了什么？陛下如此高兴。他还有1个时辰就要进京了，你说快一点，我快等不及了。是。飞过眼中的秋水，春一去，至今回馈。月底垂压万愁眉，憔悴，饮一杯，竟无人作陪。恨斜阳将心事揉碎，似大雪漫天纷飞。多无谓。爱东流的水一场哭好似谁？我怕天之成灰，举不可追，更怕剑下万水无人奉陪。寻风月一醉，一相思一杯，白首每年对老了年岁。
挥去不可追，更怕见斯文相害，天相对。走红这一回，前世有酒杯，世间哪个情字无泪？陛下，白泽回来了，你的嫁衣准备好了吗？早就已经备好了，就盼着你回来，做你的新娘。多无谓落花偏爱东流的水，一场空好似水。我怕天际生辉，去不可追，更怕千山万水无人奉陪。寻风月一醉。对不起，你骗我！陛下，白泽发誓，今日是最后一次骗你。至此以后，这辈子、下辈子、下下辈子，白泽都是你的。下辈子，下下辈子，我这么相信你，我对你毫无保留，你对我竟然没有一分真心。林胜两国世代为仇，你我之间怎么没有一点谋划？你也骗过我，不是吗？是，三皇子的事情我骗了你。可是我们经历的那些快乐，都是假的吗？我自始至终对你都是真心的。是，也就是有你这颗真心，我的计划才可以成功。你可真厉害！雍王叛乱那一次，你就不怕我一气之下把你给杀了吗？卧薪尝胆，本就是九死一生的险状。若非我置之死地而后生，又如何能够取得你的信任，让你把兵符交给我？我没有你狠，我输了。不，尽管你没输，我爱你。经历了这么多，你带着我的军队，把刀架在我的脖子上，你也配说爱我？不是的，秦欢，你我身为皇室，清楚自己身上的责任有多重。是啊，一开始我确实不是真心的，可后来我发现我真的爱上你了。也许是你让我吻你的时候，也许是你为我抵御刺客，也许是床榻之上。我曾经以为我白泽这辈子是为了邻国百姓而生，是为了天下而生，可直到我遇到了你，我才发现，我也想自私一次，我不想再为他们而活了，我想为白泽活一次，我想做你秦欢的夫君，白头到老，至死方休。事到如今，你又何必再演戏？我是认真的，秦欢，我真的爱你。只要你交出降书，我会立你为大凌皇后。只要我们真心相爱，大凌皇后或者大圣正君又有什么分别呢？你问我有什么区别？这就是区别。秦欢，局势已定，杀了我与你又有何用呢？陛下，陛下，破虏军已经包围圣都，都城禁军，全军覆没了。
情深在山外等候，往事留在眸子，蓦然回首。千帆在云海漂流，分别留在某处渡口。微雨柳絮与我岁岁白头。晓风走啊，走春秋啊，我独行其间，拂叶寻舟。雨晴空啊，口心愁啊，我身在喧嚣，寂寥树浓。不如人间有把百般滋味入喉，方知日间事多能左右。醉在山河走罢，百态冷暖染酒，才发现世无常，一家都看透。本欲向春秋，却一夜大雪满头，才发现世无常，一家都看透。春秋却一夜大雪满头，方知岁月走不能从头。走战风月炽热，一时烟火两头，才醉万丈红尘如酒。本欲向春秋，却一夜大雪